下雪了，把雪扫了，刚才抓五只鸡儿，就是还有啥鸡儿，因为下雪光，这块再把吹的话，再把光挡了，对。咋说的？我扫这也不热，就是把道上一扫。啊。刚才你抓鸡了，我把这块扫了一遍了，要不老好了。哦。这下不走，那刚好这一天都有水。下着雪吧，要不都渴死。技术不行啊，鹏哥，这不行。同样一只鸡儿一块下手的，开着房，他你这房，我把水整好了，你那慢慢。看我把这房整的，你看你这，快关吧。在雪地里。八斤味儿的，啥感觉？也是一种感觉啊。哎呀，我呀，我看那个水点我嘴了。这地方能喝鸡汤？那是鸡汤，是鸡毛的汤。有鸡味儿。嗯，一会儿那个剩下那个交给你了啊，一会儿喝一下剩下的。可以倒点水，然后时间差不多了，然后一会儿再给咱爸理个头发。嗯，你妈妈是没接你头发的，是呗？是呗，哥。我啥子理？嗯，我刚才喊妈，她也给我妈。哈哈哈哈哈！爸理个啥发型？你看他这说话，爸理个啥发型？长的。嘿嘿，长的。啊，他对出来。碰碰啥子理？嗯。哎呀，爸嘞，看他紧张嘞，嘿嘿。怎么开？丽丽吧，是过年嘞。对，精精神神的。爸，这过年了，妈这有啥愿望嘞？没啥愿望，就是我妈妈过年回家。早上回家，爸，你是啥愿望？我都留了。啊，留了得我留啊。希望都早日实现啊。今次你有啥愿望呀？你有啥愿望？今次的愿望都是赶快长大。我记得。啊。现在就留，后来就这样啊，妈。哎呀，别慌。然后这不是做好水了，嗯，好了，然后跟爸洗洗，把屋里再收拾一下就再来。啊，你头发光了没哥？你也睡了呗，这样不上午。洗洗洗洗，一会儿跟爸换身净干净衣裳，精精神神的。嗯。